嗨，新浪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阿乐的新朋友，也是阿乐的新朋友，我是朱文婷。2019年的时候有见过面，当时你有跟阿乐说过终身不见，你还记得为什么吗？我不记得了。立个 flag， 我一定要学会八门语言。2029年的时候再来检测一下。我们终身不见。我年轻的时候可真是啊，真的口出狂语。现在是大概能有两门语言，还蛮 OK 吧，就一门是小众语言，然后一门是就是英语吧。听的话是完全 OK 的，说的话就正常。如果去购物、去吃东西什么，没有什么。收集了一些关于你的关键词，咱们可以来选一下。凭实力单身，我为什么是凭实力单身？你在那个恋综上的一些表现，你自己心里没点数吗？这次回家有跟父母提过结婚的这件事情。没错。你是就是当时是怎么谈到了结婚这个事情的？肯定是他们主动提啊，就是身边的朋友、同龄朋友、孩子都有。对，然后难免，毕竟都快30了，对吧？遇到了就在一起，然后没遇到的话，我觉得就是一辈子就单着，我觉得也挺好的。那有没有什么想对同样被催婚的人说的？其实这种东西，其实就像我说，就是我劝你再多，如果你焦虑，你还是焦虑，对不对？觉得我的事业可能比较重要，因为我觉得我有事业以后，我有能力以后，我才可以肩负起家庭的责任。这是我所认为它，我觉得它是一个良性的循环。我会觉得就是说，成家以后真的需要花很多钱。你得肩负起整个家庭责任，小孩上学得要钱吧，小孩奶粉尿布，然后上学了以后他你还学区房也是需要的，对吧？为什么会有这个标签？最近很火的一个标签是卖腐判官。对对对，从卖腐判官到烧麦判官，看他们的时候会想起当时的自己吗？完全不会。在我们那个时候选秀的时候，完全不知道这些东西，大家就是跟谁玩得好就一起玩。而且现在很多小孩就是会到你面前来说，就是说哦，我跟谁谁谁 CP， 你就会觉得就是说大家应该专注于舞台的舞蹈练习、唱歌去练习，而不是说我要怎么去博取流量。我即使你成功了，我觉得也是昙花一现吧，因为你自身的怎么说底基不够稳，最终有一天都会坍塌的一瞬间。那你会害怕就是别人因为就是看到你这个表现之后去翻你之前的舞台吗？会不会，我在说的时候就有考虑到我自己可能会被骂或者什么之类的，那我觉得无所谓吧，一定是经历一些事情慢慢去成长。我以前肯定有说过什么不该说的话，做过什么不该做的事啊，或什么，我从来不会说我为了红而或者是为了流量我要去做什么事或说什么样的话。就是我粉丝，对不对？对，生病了的珍珠糖，然后说抱他鸡酒见你，然后之后有再见过吗？就会请你包你鸡酒看你一次，然后这一次的机会是终身有效，因为我怕他没有时间了。但后来在网上就变成了就是每一次我所有的演唱会，我说大家都这么说了，我说那就变成就是一直吧。我其实因为我觉得也不会花多少钱或怎么的，然后如果他想来看的话就来看就好。我希望他就是健健康康的、开开心心的活着就好了。演员对于我来说也是第一次拍这种，就是看不到感受的，就比较怎么说玄幻类的这种。但后来就是信念感，靠信念感支撑下来。我觉得拍最难的其实就是跟妖族的同伴们喊他们名字，其实是最难的。什么铁血无双、目无表情啊、对空起舞啊。哎，那有时候我觉得就是首先就要做好自己的就是最本质就唱跳的一些内容的工作吧，在舞台上一定要发光发亮。然后其次我觉得私生活也是要做一些管理的。那对于演员，他其实是截然不同的一块，他是要去体验生活的。那怎么平衡呢？根据角色吧，我觉得最真实的感受是最重要的。以前的时候的我就很少会去吃那种苍蝇馆子，我觉得不干净啊。现在的话我就会经常去吃，就是很多时候就会能看到很多很有趣的故事。他们俩我不知道是不是真实是圈内的人啊，我什么啊，我昨天陪什么什么导演去吃饭，然后什么什么之类，我跟那个导演一起去看电影什么什么之类的。感觉两个人就是故意的那种，就是都要表急于就是说我的地位比你高，我就觉得很有趣。跟朱正廷偷听 bot。 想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演员呢？我想要成为一个就是大家不会记着朱正廷然后记住角色的演员。
做演员就是一定是服务于角色的，就是是哪个角色就是哪个角色，然后并不会说大家就上升到我本人身上了这样。那有想特别特别想要挑战的角色类型吗？比较喜欢就是说和我本人就是离得越远的越好。还有宠物博主。什么契机喜欢上爬宠的呢？因为我的工作人员进去以后就在买乌龟，然后我就买了个西非，它就是可以仰泳，然后它那个状态就很摆烂，就感觉就是再大天再大了我也得再睡一会儿。业余活菩萨，从来没有藏你的腹肌什么的，然后舞台也是就很大方，上面两块板，第一次在舞台上解扣子，然后老师突然很大说楚老师快快要一会儿要被叫停了，赶紧扣上扣上，一整个白眼我没有管，然后就跳完。在我们以前学跳舞的时候，特别热的时候，男生就穿了一个短裤，就可能我对这方面就一直觉得就不是很在意。对，就不是很在意。包括就像刚开始，以前我们演出的时候，包括我们在学校考试啊，或者男生女生大家都在边上换，没有人会觉得就是你想的脏，肯定是脏。对，我脏了。哦，你脏了，你想的太脏了。如果世界是个群，我先退了。对于我来说，我觉得就是我要跟他对抗到底。这个是我没觉得。哦，我感觉这些都很难。是这个吗？又对，就我。然后你好有本事，真牛。还原一下你自己。你给我滚出去。送心。哈，我送鼻地址。这个企鹅掉下来了，然后。你就要接受惩罚，那你的惩罚是什么？你把这个纸吃了。提一点人类能做到的要求行不行？哎呦，如果我输了什么，我就发微博夸一下你们，反正我夸完以后就是热搜你们负责，就我用文言文给你写好不好？好。今天早上吃了什么？电视。最近听的一首歌是什么？香蕉。新专辑里面最喜欢的歌是什么？哎呀，周杰伦。座右铭是什么？苹果。最想挑战的角色是什么？哎呀，我的妈呀！掉了，夸你，掉了！夸你们，夸你们，用文言文写。是什么？这个好熟。哦 ，Forever。福利。弟弟的歌，王明浩的声音吧。那我们最后一首歌，就是给你准备了生日蛋糕。一路平安啊，不是一路，一往无前，一往无前，平安顺遂。哇，是我喜欢。啊，双鱼座蛋糕，谢谢。你要不许个愿？对，我许个愿吧。来，就许个愿。我希望就是身体健康。身体健康，然后对，然后平平安安顺顺利利。性格直算一方面吗？我觉得性真的很好，要加上，要不要加上性格直？你看你这人，哎呦我的天哪！我脏，可以期许一下，期许一下，希望我自己绿茶一点。因为我们整个团队人性格都太直了，有啥说啥。对，我们就不太会那种。就是表面上说，哎呀，我真的好喜欢你啊，什么之类的，然后背后就是神经病什么什么，说不出来。就一般我们都当面说，我觉得我挺有想法，有想法，还有啥呀？专注哦，我挺专注的，对，我在做事的时候老专注，休息的时候也可专注，手机都不看，谁也不想打扰我休息。哦，烦人，我就是不回我微信就是电话，电话不停我就会疯狂一直打，哇，好可怕。是不是很烦人？好可怕，超烦人的。这能圈到粉？这能圈到粉吗？好像不太能。哎，但是这个也是我了，我觉得无所谓了，喜欢就喜欢，不喜欢就不喜欢，无所谓。几个了？一二三四五，没脑子。你看这么简单的东西，我都想不出来，就没脑子吧，就写一个。好，行。好，喜欢我的人就感觉替他们，真的不好意思。我这个人吧，性格直又真实，但又有点没脑子。没脑子呢，但我有时又有点想法。
我有想法的时候呢，我就特别烦人。我烦人的时候呢，特别专注。你们机器上了年头。哎呦，新浪娱乐微博头像，这就抽到了，广告位一天，厉害，对你很好吧？真的很好。那我们就对着镜头说拜拜吧。嗨，大啊不是，嗨，拜拜。拜。如果有来生，我愿只做你一个人的。哦，大哥有没有看镜头有波澜吗？大哥有波澜才奇怪吧。